哦，无色觉醒超越蓝绿白，人民要过好日子。我们先来看啊，蔡总统到现在还不确定到底有没有要登上太平岛哦，所以国民党这边他们就喊出了嘛，他们要率队要登岛。不过我们来看到我们的立院的立法院长韩国瑜。 他说呢，立法院外交国防委员会哦，现在预定是5月16号要登上太平岛去考察。那么院长呢，韩国瑜他考量到520马上就要到了，所以为了避免要遭解读是跟蔡英文总统在较劲，考量到这当中的政治敏感性，所以他决定是暂不参加。好，所以呢，立法院副院长蒋启臣他就喊出说，太平岛是我们的领土，那国会去考察建设很正常，行政部门觉得远。 敏感不去，就会有100个不去的理由。但是呢，总是要有人去讲话。好，但是我们来看到，民进党立院干事长吴思瑶他就说了，蒋启臣你现在要带队哦，可能就会拉高层级，造成国际的效益更大。所以他说，希望国民党立委要三思而后行，不要变成麻烦制造者。那原本当初呢，说好要一起去的，还有民进党立委蔡依瑜哦。 但是呢，他现在又说好取消，他没有要去了，所以徐巧芯就说：“那蔡依瑜，你真的是辛苦了。”他还说，登岛呢是为了要宣示主权嘛，所以应该要定期而且较大规模、高层级的登岛。哦，那徐巧芯他也是有说他要跟着一起去登岛的。那如果蔡英文总统真的登岛的话，会不会对我们两岸造成什么样的状况吗？我们来看到这个是大陆南海问题专家胡波，他就说。 不反对蔡英文登岛，那至于他如果登岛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？就是要看蔡英文登岛之后他到底是做了一些什么事情。好，那联合报现在他们呢，就是在夸奖韩国瑜嘛，现在攻守是非常的平衡。因为韩国瑜自知他的身份是具有高度的敏感性，所以他决定不参加登岛。那定位呢，国防外交为总统职权，不逾越立法院长的角色，也不要与蔡英文来互别苗头。 哦，所以蔡英文至今呢，他都不敢答应要去剪彩嘛。这个工程在1月就已经完成了，传出背后就是有美国的施压。现在更有人爆料说，菲律宾2013年争夺太平岛主权花了1500多万美金打国际官司，幕后就是美国纽约知名的事务所在撑腰。蓝军就炮轰了执政者，你千万不要为美国放弃主权。 我国砸了17亿拯救太平岛码头，1月27号早已完工，但至今总统不敢答应去剪彩。传出背后就是有美方施压。国安局说是因为有维安压力，各界吐槽那马英九、陈水扁当初怎么去。美国不让他去，他就不敢去了。哎，那是我们的家，哎，他是这个家的大家长。美国人说不可以回你家，你就乖乖鼻子摸一摸不去，这是什么总统啊？太平岛下蕴藏丰富的石油跟天然气，总量高达180亿桶。 价值折合台币约46.5兆元，更有人爆料内幕，太平岛原本是我方领土，但菲律宾2013年跑去打国际官司争主权，太平岛最后被判定为礁岩，导致我国丧失200海里经济海域，而帮菲律宾打国际官司的就是美国纽约知名律师事务所，费用高达1500万元，美国到底在挺谁？菲律宾主张说太平岛是礁而不是岛，这根本是睁眼说瞎话，但是美国竟然还可以在背后去撑腰，是 符合美国在南海的利益，可是问题是台湾的利益呢？2016蔡英文上任没多久，国际法庭判了这个是礁不是岛，那时候就应该去宣示主权了。蓝军炮轰太平岛上有军人、有医院、邮局、机场，甚至还有农田跟居民。我国的领土和百姓都在上面，蔡总统不敢去，简直丧权辱国。外交部长、国安局长都拿一个理由说现在南海呀战云密布，很危险，不建议去，这是什么跟什么？ 很像说台湾现在打仗了，结果总统人在刚好在国外访问，看到说哎呦台湾打仗，我别回来，可以这样子吗？这一块领土来都没有来过，到底的丧权辱国。一选举执政者狂喊抗中保台，如今国家的领土遭觊觎，总统连登岛宣誓都不敢。民进党到底拿什么来保台？记者黄义俊、王志恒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另一个焦点，我们来看到金门这两位失联的钓客哦，他们到底什么时候可以回到金门呢？3月18号的时候，他们是被大陆福建海警在围头湾海域发现了，并且呢顺利把两个人给救了起来。那其中这一名吴姓钓客预计是今天会送返金门，但是吴姓钓客啊被发现他是现役军人的身份，所以到现在还留置在海警船，已经超过了5天，因为大陆方面还要再进行更多的调查。
报。那现在胡姓吊客家属他们真的非常担心哦，因为吴姓吊客送回来之后，他就自己一个人留在那。他说，虽然儿子这几天都有打电话回家报平安，但还是要拜托立委陈玉珍协助到大陆探视，最好是家属也能够跟着一起过去，好好的探视一下。那大陆国台办发言人陈明华他就说了，胡姓男子呢，他没有如实的说明他的身份，而且还编造了虚假职业的信息，有意要隐瞒。那有关部门还需要进一步的了解相关的情况，所以现在就是证实了胡姓吊客他目前还是回不来的。那媒体人董志森他就说了，在地的蓝委跟红十字会其实他们都可以帮上忙的，但是民进党就非要派官方的人去谈。那么准总统赖清德处理两岸会否改弦易辙，他说已经被看破了手脚哦，所以家属现在真的是非常的担心哦，他们是难过落泪了。家属说，虽然每天他们都有互相打电话，但是还是希望人可以尽快回来。我们是说看看能不能说这件事情赶快圆满的落幕，然后让小孩子赶快回来，因为毕竟我们家人担心都一定都会的啦。啊，你看这么多天的，然后没有看到人，心里难免都是会忐忑不安的啦。确实说，如果说可以去看他看望他的话，就请立委帮忙说看能不能说，如果他还需要很长，需要说还有几天的时间。我都有都去看伊无，啊无无看到人，你根本就心就别安呐、啊。你看晚上也没办法睡觉，对不对？啊，就只能看人家的电视，然后的电话，你知道这样苦等的那个声音了，苦等那个时间，有时候真的快等不下去。哦，不用担心，不用担心。现在大概会每天都要坐在那边等他的电话，啊，也不晓得他电话会不会打电话了，因为时间都不一样。所以哦，你知道在等的那个人哦，真的人哦都赶快。哦，但是一般说哦。因为在那边帮忙忙看嘛，哎呀，你好，我都可以看伊。会，我们看能不能让我们去看，争取哈，好不好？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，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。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